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优米软件官方频道，我是客服阿菲娜。今天我们的视频继续来讲一下 TG 营销助理。我们先登录一下软件，还没有激活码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视频上方的 TG 号获取一下激活码。然后今天来看一下这个批量修改群的功能。我们也是先选择这个筛选号。选择的这个筛选号一定是你作为群主去建的一些群才可以修改。如果你是加入到别人的群里面，那些群你是没有办法修改他的资料的。这里可以修改群名称、群简介，还有这个指定管理员。看一下这里有一个格式。它就是需要你把这个群链接或者群 ID 写到前面，然后竖线隔开，后面就是一个群名称。如果你有2个群的话，就一行一个；多个群也是一行一个。然后简介的话也是，你不同的群、不同的简介都是可以先用这个群链接，然后后面是你想要设置的简介。管理员也是一样的。管理员的话，我们可以设置多个管理员，多个管理员就用这个英文的逗号隔开就可以了。上面我们就来演示一下。这里打开，我们把文本打开，然后来看到我们之前建的群，之前建了2个群。这里是群链接，然后这里是群 ID， 我们用其中一个就可以了。这个前面这个群我已经写上去了我把另外一个群也写上，就是先加群这个这里用 ID 吧，2个就是不同的效果，试一下。群 ID， 然后用竖线隔开，然后后面就是你需要修改的群群名称。我原来的名称是这个优米工具，我现在改成，把它复制一下，保存。然后我们来这个简介，也是打开它的文本，就这样，然后保存一下。然后管理员设置一下。这里管理员的话，我们就是写它的用户名，不是整一个链接写上来我们就是设这个吧，这是一个新号。我们把它的用户名复制到这里来，把前面的删掉，然后保存一下。然后上面线程数，然后时间，然后开始。我这里有5个群，但是我设置的这个名称，看一下，这个就这几个我是没有设这些简介这些资料，所以它就跳过了。然后我刚刚是设了2个群嘛，然后这一个群它就修改了，然后把这个简介也改了管理员改成这一个。然后这个号是昨天没有建群成功的，它就会提示你没有自建群，就退出这个任务了然后这另外一个群它也是设置为管理员，然后它这个也是把这个管理员把它设置了我这个中途我就把它取消任务了，所以它没有把这些名称这些改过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群吧，看到这一个群，它这个管理员改了，然后这个简介还有这个名称全部都改了原来我是建群的时候是设了这一个为管理员的，现在它把这个加上去了。这个修改群的操作是比较简单的，但是一定是要你自建群才可以改到如果你是加入别人的群是没有办法改到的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来试一下我们这一个软件。好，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的观看，拜拜。